降雨就说在礼拜三之前都会下雨，比较不稳定的天气。那么尤其西半部地区更不排除有局部的豪大雨，所以提醒大家要更注意了。梅雨封面带来丰沛的水汽，雨连续下了四五天，雨伞雨衣成了大家出门必备的工具。到底雨会下到什么时候呢？气象局表示，至少星期三之前都不稳定。未来这两三天，整个封面的位置虽然已经北移到北部海面，但是呢，水汽仍然在一波一波移入的过程，相对的各地降雨的机会还是普遍偏高。端午节前这两三天，水汽进进出出，天气忽雨忽晴，尤其西半部偶尔会下起豪大雨。台湾的西半侧来讲，都是属于迎风面地区，所以下雨的现象一定会比东半侧还要明显。山区的土石上来讲，包括含水量已经明显饱和，所以要特别留意摊方落石及土石流的现象比较容易发生。那针对这样的现象，气象局仍然持续发布豪雨特报。目前封面逐渐往北移，雨势会缓和下来。端午节当天很有机会看到太阳露脸，但是因为有午后雷阵雨，所以这几天民众出门还是记得携带雨具。民视新闻林静芬、郭生君台北报道。